兄弟们，我们来先看一下这个老版本的门开门声音是这个样子啊，这是新版本的门啊，这是最新版本的门。兄弟们，你们听这3种声音有什么不一样吗？观众朋友们，这是老版本的鼓励怕炸呀，哎呦，很原始的这个声音，这是近期版本的鼓励怕炸啊。然后再大家看一下最牛版本鼓励怕炸，哦，兄弟们不一样的呀，观众朋友们，这是老版本的衰落，哎呦这个声音啊，现在这个版本和最新版本，兄弟们。哎，老版本这个射箭声音，兄弟们，你们听没听过，兄弟们啊？我相信，如果你们基本上是老玩家，这声音基本上都听过吧，兄弟们，对吧？那咱们是我的世界老玩家的兄弟们，一定要记得给我点上一个大大的赞呢，各位。对了，兄弟们，你们也一定要打开爱的键，爱的出来你们那个和你们一起玩 MC 的小伙伴，让他也过来看一看呀，兄弟们。哎。这不同版本的 MC 这声音果然不一样嘛，兄弟们。那其实这3个版本，兄弟们，你们最喜欢哪个版本的声音呢？兄弟们，是很早之前的这个老版本，还是近期的版本和最新的版本呢？兄弟们啊，果然3个版本的声音就是不太一样啊，兄弟们啊，这煎药水的声音不一样啊。哎，那我们来再看一下骷髅啊，兄弟们啊，哎。来感受一下这个老版本的骷髅，好像真的就有一种很原始的感觉呀，对吧？哎，这个兄弟们啊，咱们看视频的小伙伴一定要记得给我们视频点上一个大大的赞，收藏一下呀，以免这个视频丢失啊。毕竟咱们是一个怀旧版本的 MC 啊，各位观众朋友们啊，可能你以后你就刷不到了。哎，这是走在地板上的那种声音啊，每个不同上面方块的声音都是不一样的呀，观众朋友们。哎，可以很清晰的听出来。那观众朋友们，咱们一定要记得叫上你的小伙伴一起来看我们本期的视频了，兄弟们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